2009年香港就會首次舉辦東亞運動會㗎啦。咁而呢晚一班歌手朋友就齊集喺文化中心，一齊迎接呢一件嘅盛事啊！距離第5屆東亞運動會揭幕正式進入倒數階段，而呢一日喺文化中心舉行嘅1週年倒數活動上，特區行政長官曾蔭權、東亞運動會籌備委員會主席霍震霆以及9個參賽國家及地區代表一同啟動倒數鐘，準備迎接呢一項盛事。特區政府將會全力支持呢個運動會嘅成功舉行。除咗政府嘅推動同埋參與之外，體育界同埋各個體育嘅總會亦都全面投入籌備各項比賽。而喺活動上，大會更頒發獎座嚟到答謝以及鼓勵一班參與東亞運動會嘅香港運動員以及工作人員。與此同時，由金培達作曲、陳少琪填詞，30幾位本地歌手參與演出嘅東亞運動會主題曲《衝出世界》MV， 除咗喺呢一日正式首播之外，譚校長譚詠麟更負責帶領一眾歌手即場為大家獻唱。能夠迎接呢一項盛事，鄭融、周吉佩、泳兒、江若琳、吳浩康等人都不約而同表示深感榮幸啊！當然會非常開心，因為其實我當了歌手的頭那幾年，很快就可以就是參與一些就是國際盛事。這一次很興奮，也很榮幸啊，可以參與這個東亞運動會的這個主題曲啦。我記得那天我們錄歌的時候，雖然是凌晨的時分呢，但是大家的士氣也十分的高昂。今天我覺得很開心，因為一大班歌手還有校長一起，然後我們就在台上面一起唱着這首這麼有志氣的歌曲。今次心情其實同樣都係一樣咁興奮，因為今次我哋自己搞呢個東亞運動會咧，香港做呢個主辦嘅機構咧，我覺得係即係好榮幸，亦都好開心，好激動。可能是運動會的主題歌的關係，所以我覺得感覺跟平常一幫歌手在一起的感覺不一樣。